Hello， 大家好，我是阿桑，咱们今天一起来破个案。这里是案发现场，被害人宇宙，年龄138亿岁左右，死亡时间据法医判断应该是在昨天晚上的凌晨1点到凌晨2点之间，死亡原因不详。不过据尸检报告上面说，就是宇宙他死得很奇怪。你看他躺在这儿，但实际上呢，他可能有5种死亡状态。急死的、冻死的、开膛破肚死的、湮灭死的，最后一种呢最奇怪。你说他死了吧，他呢又活过来了。犯罪嫌疑人呢一共有5名。得嘞，咱们今天呢就跟着《万物的终结》这本书，看看这5名犯罪嫌疑人是怎么样把宇宙给杀死的。我们都知道躺在地上的这个家伙理论上有一个开端，大约在138亿年前，随着一次大爆炸诞生了空间和时间，诞生了氢，诞生了物质和能量，诞生了星系，诞生了瘦长两足哺乳动物等等等等。当然呢，大爆炸目前也只是一种理论它的逻辑也非常简单。通过观察星系之间的距离随着时间的推移越来越大，也就是说宇宙是在加速膨胀的，就跟吹气球一样。于是呢，就有科学家做了一个思想实验，倒退上百亿年前，通过爱因斯坦引力场方程可以算出来，星系之间的距离一定是有一个0的时刻，一定有一个初始的起点。但这里面呢有个问题我们现在能够看到的宇宙其实只是可观测宇宙只是宇宙的一部分而已，因为宇宙膨胀的速度比光速还快嘛，所以我们看不到宇宙的边缘。因此有科学家就根据已知的数据推测说，宇宙的大小是无限的。这也就意味着它的初始的时候呢也是无限的，只不过是密度很大而已。所以呢，宇宙大爆炸理论也不是绝对的只能说是在目前的科学框架下一种主流的理论而已。但是呢，我们姑且先按照主流的大爆炸理论去推测一下，躺着的这个宇宙就是从这个起点诞生的。那么既然有一个起点，肯定就会有一个终点。咱们先来看一看杀死宇宙的第一个犯罪嫌疑人。1号犯罪嫌疑人，姓名、引力、能力，理论上不论有多远，他都能够吸引你。弱点就是引力的这个力吧，很弱很弱。作案时间，据科学家推算，100到200亿年之后，他才有作案时间。引力呢，我们大家都很熟悉你往天上扔一个球，从离开你的手的那一刻开始，它的上升速度就被地球的引力给拖慢了，然后最终会停在空中再掉下来。最初的大爆炸引发了膨胀，类似于你手给球的一个推动力，然后宇宙里面所有的物体，什么星系恒星黑洞等等，物质之间的引力呢都在跟膨胀作对，试图减缓它的速度。所以引力最终会不会杀死宇宙的必要条件就是宇宙大爆炸加速膨胀的力是否足以抵挡所有的引力。也很好算，只要测算现在的宇宙膨胀速度和宇宙里面物质的总量，就能够确定引力是否足以让膨胀停止，并且最终导致宇宙坍缩。所以我们现在可以重现一下犯罪嫌疑人引力杀死宇宙时的情形当引力开始主导这个宇宙的时候一切都开始逆转，宇宙开始变小，星系开始靠近合并，新的恒星诞生了，也许可能会诞生新的生命但最恐怖的是，宇宙微波背景辐射随着光子向光谱蓝移，它呢开始升温，最后变得比恒星还要热，甚至还可以在恒星表面点燃核反应。这就好比一个房间里面的空气热到把屋子里面的电热器都给点着了当然恒星也会被烧成灰烬，没有任何东西能够幸存下来，一切都会坍缩成微观粒子状态。最后呢，宇宙的全部物质和能量会被挤压成一个起点，就像一次反向大爆炸一样。所以说如果是引力杀死了宇宙，那么宇宙死的时候应该是一个点才对，对吧？再加上引力它100-200年之后才有可能的作案时间，基本上可以把它给排除掉了。2号犯罪嫌疑人，姓名、量子、能力，让起点大反弹。弱点得看引力大坍缩之后的脸色行事，
作案时间永远在引力坍缩之后。话说，在宇宙因为引力作用之下坍缩成一个起点之前，有可能会因为量子隧穿再次爆炸扩张，形成另一个新的宇宙，这叫做大反弹模型。毕竟当所有的能量物质都坍缩成量子领域大小的时候经典物理已经不再适用了，取而代之的是量子力学。而量子力学有多诡异我们都知道什么不确定性原理、量子纠缠、量子隧穿等等等等。总而言之，言而总之一些物理学家认为宇宙不是大爆炸产生的，而是由大反弹所产生的。这些物理学家认为所谓的大爆炸其实只是一种假象，实际上宇宙的生命是周期循环的，在它收缩到极限的时候呢，就开始反其道而行之，开始膨胀成新的宇宙，周而复始。而从收缩到极限到开始膨胀的这个过程呢，恰好就是现在天文学家们所观察到的。只不过他们把大反弹误认为成了是大爆炸而已，就好像弹簧一样，它就会周而复始的重复自己的状态。我们以为这根簧是这样子弹的，实际上它却是这样子弹的。只不过这里面有个问题曾经出现过的这个宇宙因为坍缩呢已经死了，而大反弹新出现的宇宙只不过是另一个宇宙而已。所以说如果是量子大反弹杀死了宇宙，那么宇宙死的时候也应该是一个类似的点，对吧？毕竟新的宇宙诞生了，它还是一个点而且呢，量子的作案时间也不吻合呀，它每次大反弹的时候得在引力坍缩之后，对吧？基本上呢也可以把量子给排除掉。3号犯罪嫌疑人姓名商，能力让一切死亡，弱点需要是孤立系统才能够发挥作用，作案时间10的1000次方年之后。天哪，好久热力学第2定律告诉我们说在任何孤立的系统当中呢，总体的熵是从有序到无序，只会增加不会减少，所以呢也叫做熵增。具体熵增是怎么回事可以看看我之前的影片有详细的介绍过就好比说你玩拼图游戏，买回来的时候呢是完完整整的，是有序的，但是当你打乱它的时候呢就变得无序了。当然你可能会说，我把拼图给拼完整了，这不就有序了吗？这也没熵增可是别忘了你把碎片拼在一起的时候是需要消耗能量的比如分解你胃里面的食物，向周围释放热量和二氧化碳等等，所以总体的熵还是增加的。但在宇宙学角度来看，宇宙熵增最大值的时候，也就是它热寂的时候。这里的热并不是纯粹的指的是温度而是指粒子或者是能量的无序运动。换句话来说，宇宙热寂也就意味着让宇宙膨胀的暗能量战胜了引力，推动着宇宙无限的膨胀下去。等宇宙的熵无法再增加的时候呢，就不会发生任何事情了，能量也不会从一个地方转移到另一个地方，因为所有的能量都已经转化成了热能。宇宙将会是一片死寂，温度达到或者是无限趋近于绝对0度。但最恐怖的是时间在宇宙热寂的那一刻也没有了意义，因为熵增在某种程度上代表了时间的方向。熵增最大化了，时间之箭呢也就消失了，过去和未来也都没有意义了。所以说热寂后的宇宙是永恒的。但是我们这个宇宙是孤立系统吗？宇宙之外如果还有别的宇宙，那就是另外一回事了所以说如果是熵增的热寂杀死了宇宙，那么宇宙死的时候呢，应该像一个植物人一样，对吧？而且作案时间也是在10的1000次方年之后，这也太久了吧，跟他昨天死了这个时间不吻合呀。所以说呢，也可以基本上把热寂给排除掉了4号犯罪嫌疑人姓名暗能量，能力让宇宙加速膨胀下去，弱点好像没什么弱点这家伙。作案时间估计可能是在167亿年之后。我们现在都知道让宇宙膨胀的是看不见摸不着的暗能量，但其实很多科学家也把暗能量在某种程度上呢和爱因斯坦提出的宇宙常数划等号。你看宇宙中的星系物质等等的因为有引力互相吸引在一起，那肯定也得有一种能量牵引平衡吧不然星系物质都吸成一个团了。
于是呢，爱因斯坦他老人家在写他的引力场方程的时候呢，为了让宇宙里面的所有物质能量保持平衡，形成一个静态宇宙，就添加了一个宇宙常数。后来啊，他知道宇宙不是静态的，而是加速膨胀的，就毅然决然地丢弃了方程里面的这个宇宙常数。但是后来的科学家发现啊，宇宙之所以能够加速膨胀，可能啊是因为一种能量，但是呢你看不见摸不着它，就叫做暗能量。而在数学方程里面体现出来呢，正好就是这个宇宙常数。为啥是常数呢？你看啊，我们知道宇宙的密度是可以用质量或者是能量除以体积给算出来，所以随着宇宙体积的膨胀，我们知道单位体积内物质的密度啊是越来越低的，辐射呢也是越来越低的。但是宇宙常数也就是暗能量，即使宇宙膨胀它也保持不变，是一个常数。但是有一种可能性啊，如果暗能量不是宇宙常数，密度也不是恒定的，而是逐渐增加的，科学家叫它幻影暗能量。如果暗能量真的是增加的话，那么宇宙将会被撕裂开，基本粒子啊也会被瓦解，类似于气球被吹爆了一样。所以说啊，如果是暗能量的大撕裂杀死了宇宙，那么宇宙死的时候也应该最起码有点开膛破肚的感觉，对吧？只不过啊，这个167亿年后的作案时间，我估计啊也不吻合，看来呢也只能把这个暗能量给排除掉了。5号犯罪嫌疑人姓名希格斯场，能力赋予粒子质量，弱点随时啊都蠢蠢欲动，作案时间随时。话说宇宙啊它有了质量啊，粒子呢才会结合成各种的物质，而希格斯粒子就跟宇宙中质量的形成有关系，所以才叫做上帝粒子。而空间中这种让基本粒子获得质量的机制就叫做希格斯场。因此啊，原子能够稳定存在，组成分子进行化学反应，形成生命。说到底，我们要感谢宇宙中的希格斯场处于一个稳定态当中，而这种状态呢就叫做希格斯真空态。但是这种真空呢可能是假的真空我们可以把希格斯场想象成一块沿着斜坡向下滚的石头啊，只要没有东西拦着石头，那么石头啊趋向于是滚到最下面的，并且达到一个最稳定的状态，一个真空的状态。举个例子吧，我们的宇宙啊就好像是在这块石头前面塞了一根木棍，让希格斯场处于一个亚稳定的状态。而我们所有的物理学定律都依赖于这个岌岌可危的平衡啊，随时都有可能被打破。一旦被打破了，这就叫做真空衰变了。而这块石头呢是趋向于掉到最底处的，因为那里对它来说呢是最稳定的状态。而在那里，希格斯场进入真空状态的时候啊，就会释放大量的位能，形成一个真空的泡。而这个泡里面所有的粒子啊会被重新排列，物理定律完全失效，然后泡开始光速膨胀，吞噬整个星系，直到把整个宇宙给消除掉。事实上啊，当你再看我这个视频的时候，真空衰变完全有可能就已经发生了。所以说，如果是希格斯场的真空衰变杀死了宇宙，那么宇宙死的时候应该鬼知道它会变成什么样子啊？有可能就是这个躺着的宇宙，粒子都被重新排列了，物理法则也都失效了，而且啊随时都有可能作案的时间也完全符合现在的这个时间线的。搞明白了，让宇宙死亡的凶手就是希格斯场的真空衰变的。总而言之，言而总之，这本《万物的终结》就是带我们跳出宇宙看宇宙死亡的一本悬疑科普书。里面呢还重点讲了宇宙毁灭的5种方式啊，刚才我都讲过了。甚至这本书里面呢，科普宇宙的同时，还讲了宇宙学概念背后的哲学问题。不过我就是很好奇啊，你说人生病快死了，还能有大夫给治病，这宇宙快死了，哪还有大夫给治病啊？不过话说到治病啊，我的读书会已经读到了《荒诞医学史》这本书，说的就是以前的医生是怎么样用鸦片啊、水银啊、砒霜啊、海洛因啊等等给人治病的。有兴趣加入我雅仓读书会的话呢，可以点击下面视频简介的链接哈。那么既然你都看到这儿了，你觉得宇宙大爆炸理论是不是瞬间也没那么靠谱了，对吧？我们以为大爆炸是宇宙的开端，没准呢那只是宇宙的一个过程而已。那么
问题来了，真正的宇宙开端又会是什么呢？一如既往，我是阿桑，一个把知识从冰箱里拿出来的男人。